有没有一款 PR 插件能同时满足你对文字、转场、分屏、素材、音乐、音效等多项需求？今天它来了。我们在原有的基础上花了近3年时间开发，收集了近3万多款优质资源，并整合到了插件里面。同时，我们对插件内容进行了汉化，使用起来更加舒服。插件包含了标题、字幕、音乐、音效、背景素材、视频素材、包装元素、转场预设、情绪表情包、分屏模板、排版模板等9大类合集资源，并且所有资源只要将鼠标放在上面就能预览。想要哪个，只要按住拖到时间线就可以了，都是可以进行修改的，浏览和使用都非常的方便。另外还有6000加调色预设、5000加转场预设和3000加效果预设，能够满足你对各类视频制作需求，而且分类清晰，速度特别快。有了这个，我们的剪辑工作即将变得前所未有的简单。需要的小伙伴闭眼冲就完了。评论区留下333，我会把这上百款插件素材以及最新的视频教程和安装包分享给你。如果你也想要系统的入门影视剪辑后期，一键3连支持一下，我会持续分享更多 PR、AE 入门教程详解。